长江以南的江浙一带，自古以来就有人间天堂的美誉。这里河湖交错，水网纵横，小桥流水，古镇小城，如诗如画，别有韵味。在古代，江南往往代表着繁荣发达的经济文化和美丽富庶的水乡景象。就地域上讲，江南无疑是近世以来中国经济最为繁荣的地区。江南同样是一个引人玩味探寻的空间，无论是水乡小巷那油纸伞下的倩影，还是细雨飞扬间稻田耕作的农人，都有一种超凡脱俗的清俊淡雅。清朝的乾隆皇帝多次下江南，一些文人墨客也不惜笔墨赞美江南，历史上留下了很多的江南诗词。江南诗词和边塞诗词不同，边塞诗词更多的是大漠般无限宽广的视野，是豪壮、凄凉、义气、血泪；江南诗词则婉约、灵秀，有一种自然隽永的美。在江南诗词中，最著名的当属白居易的《忆江南》。江南好，风景旧曾谙。日出江花红胜火，春来江水绿如蓝。能不忆江南？江南忆，最忆是杭州。山寺月中寻桂子，郡亭枕上看朝堂。何日更重游？江南忆，其次忆吴宫。吴酒一杯春竹叶，吴娃双舞醉芙蓉。早晚复相逢。白居易虽出生在北方，但担任杭州刺史、苏州刺史后，苏杭的秀丽风景给他留下了美好的记忆。回到北方以后，他写下了不少怀念故地的作品，《忆江南》便是其中的代表作。白居易的《忆江南》也是脍炙人口的，那么尤其脍炙人口的，我们都知道就是第一首，是吧？江南好，风景旧曾谙。这两句看起来还平淡无奇，都是直说，后面两句我们知道他是用对联的方式来写的，对仗的方法来写的。日出江花红胜火，春来江水绿如蓝。好在哪？好在最热烈的一个红和最沉厚的一个绿他都写出来了，把江南颜色最浓丽的两个部分提取出来写，以此来概括江南的吸引人之处。最后用一个疑问句，就能不忆江南，把我们的思绪都留在了那个美丽的景象中。杭州是白居易停留时间最长的地方。古籍上说，杭州灵隐寺多贵。白居易做杭州刺史的时候，多次去灵隐寺寻找月中桂子，而且喜欢欣赏三秋月夜的桂花。第二首，它是具体的写杭州，写杭州精彩之处也在中间那两句，也用对联的对仗的方式来写，叫山寺月中寻桂子，郡亭枕上看潮头。桂子是这个灵隐山非常美丽的一个景象，要去寻觅它，在这个山寺里面去寻觅它。而浙江潮更是大家都知道的，只要在它的这个
官府里面，他就能够听到这个浙江潮的潮声，这样也是最有代表性的两个内容来讲。所以最后仍然还是用疑问的方式，何日更重游，什么时候我还能够再回来呢，这种怀念之情溢于言表。第三句写这个苏州，第三首写苏州，写苏州同样仍然在中间的一个对仗句中来表现，上面写他的酒，下面写他的人。那么这里面有一个地方希望大家在欣赏的时候略加注意，我们说他这是个对仗句，但是他头两个字都用了无字，这在格律诗里面严格讲是不允许的，但是词不避讳这个东西，所以词里面呢是允许上下对仗句用同样的字，所以他用了一个无娃，一个无酒，一个无娃来写这个苏州的美。最后仍然还用那个疑问的手法，早晚复相逢，这个早晚我们现在也用这个词，早晚我要怎么样，但是意思跟他有点不一样，他这个早晚在唐代人那里就是何时的意思，所以跟何日更重游意思其实是一样的，就是什么时候我还能够再重逢这个吴九，重逢这个吴娃呢。白居易的这首词从洛阳到苏杭，从作诗当日直至十多年前的往事，今西南北时间空间跨度极大，身在洛阳的白居易神驰江南，抚今追昔，无限深情地借诗词释放了自己对江南的留恋之情。同白居易的《忆江南》一样，晚唐著名诗人杜牧所作的《江南春》千百年来也颇负盛名。千里莺啼绿映红，水村山郭酒旗风，南朝四百八十寺，多少楼台烟雨中。这是一首素负盛誉的写景诗，小小的篇幅描绘了广阔的画面，四句诗既写出了江南春景的丰富多彩，也写出了它的广阔、深邃和迷离。杜牧写江南的诗，我们知道了有很多首，这一首也非常有名。这个千里莺啼绿映红，水村山郭酒旗风，非常的亮丽，是吧？绿映红，一个绿，一个红。我们在这个白居易的《忆江南》里面看到过这个绿，这个红都是非常的浓丽的，所以很吸引人。那么关于这首诗的第一句，还有过古代还曾经有过一些小小的公案，有人说这个千里莺啼你怎么可能听得见，怎么可能看得见，曾经用这个来质疑它。事实上这是诗歌的一种想象，是完全可以的，就我们想象千里整个江南春天的时候，这个甚至是万里，它事实上都是这个一派生机，所以绿映红这是没有问题的。哎，然后由这个大景象浓缩到一点上，水村山郭酒旗风，哎，浓缩到一个景点上，这是一个大的远景，再到一个特写，这样一个镜头，用这两个东西来概括江南的一派生机。第三句笔锋一转，不写实实在在的景了，而是纳入了历史的某种思考，叫南朝四百八十寺。我们知道南朝是佛教非常兴盛的，所以寺庙非常多。南朝四百八十寺，多少楼台烟雨中。春天的时候江南是很多烟雨的，那么多少楼台烟雨中，这里面隐隐透出了一个对六朝时期的繁华景象的某种追思之中。所以看起来只是普普通通的写景，但是由于后两句是把六朝的寺庙纳入到了写作范围内，因此隐隐的透出一种
历史感来，这首诗就有了厚度。江南春以高度概括的笔法勾勒了江南地区的风物，描绘了江南明丽而迷蒙的春景，色彩鲜明，情味隽永。一首七言绝句能展现出这样一幅广阔的画卷，可谓是尺幅千里。江南水乡多水，拥有四通八达的河，以及各式各样河上的桥、河里的船，这一切形成了江南特有的韵味，更为江南一带带来了经济的繁荣昌盛。纵横的水道不仅承载着江南人民的日常生活，更是千百年来古镇得以生存与发展的命脉。乘坐一条小船，漂浮于悠长的水乡，倾听当地的吴侬软语，是来这里的每一个人必然的享受。江南水乡四季分明，夏季气温高，冬季不寒冷，雨水充足，土壤肥沃，加上江河湖泊众多，灌溉便利，使得这里自古以来就是富足的鱼米之乡。唐代诗人张志和所作《渔歌子》就描写了江南水乡春汛时期捕鱼的情景。西塞山前白鹭飞，桃花流水桂鱼肥，青箬笠，绿蓑衣，斜风细雨不须归。张志和字子同，浙江金华人，少年有才学，擅长音乐和书画，很受唐肃宗重视，后隐居江湖，自称烟波钓徒，作品多写闲散生活，诗歌风格清新自然。张志和的《渔歌子》，我们在理解它的时候，要知道它里面潜藏着某种道家的这个倾向在里面。这个《渔歌子》这个词牌在古代常常是被用来写这方面的内容的，有过这么一个传统。那么这个里面其实也隐含着道家倾向，所以我们不要认为它简简单单只是一个写景的。渔府常常有这样一种意味。里面第一句西塞山前白鹭飞，这个白鹭也有一种隐含的这个寓意，是自由自在的，不受拘束的，所以这都是我们中国传统道家的一种态度。那么这一首我们在欣赏它的时候，大家注意它的颜色非常的漂亮，西塞山前白鹭，这里出一个白，桃花流水桂鱼肥，这个桃花隐含着一个颜色，红色，对吧？流水隐含着一个碧绿的颜色。接下来青箬笠，绿蓑衣，有一个青，有一个绿，所以这一个白，一个粉红，流水的碧，再加上青，再加上绿，非常优美的一个画面。如果再加上西塞山，它必然也有一种山色在里面。那么桂鱼也可能透过清亮的水也能显出这一个颜色来，因此是由非常丰富的色彩构成的。哎，最后归结到在这样优美的这个景象中，斜风细雨不须归，在里面我们可以得到一种完全的释放，很从容，很自在。这首词在秀丽的水乡风光和理想化的渔人生活中，寄托了作者爱自由、爱自然的情怀。雨中青山，江上渔舟，天空白鹭，两岸红桃，色泽鲜明但又显得柔和，气氛宁静但又充满活力，而这既体现了作者的艺术匠心，
也反映了他高远、冲淡、悠然、脱俗的意趣所在。在众多描绘江南景观的诗词中，杜荀鹤的八句七律送别诗《送人游吴》清新秀逸，是送别诗中别开生面之作，非常典型地表达出人与城市之间的关系和情感。这首诗以白描手法为我们描绘了一幅色彩鲜明、情景交融的姑苏水乡古城风光图。此后，诗中的小桥、水巷、整合人家，变成了最具苏州意象的名词。君到姑苏见，人家尽枕河。古宫闲地少，水巷小桥多。夜市卖绫藕，春船载绮罗。遥知未眠月，相思在渔歌。读《送人游吴》这首诗，不仅可以领略这座水乡古城的自然风貌，而且可以想象春风吹拂的晚上，河道里商船如织，临水船上商品交换的闹市情景。古时苏州城区有姑苏山，故名苏州，是一个历史悠久的文化名城。人家近枕河描述了城内河流纵横，人们以桥和船搭载交通，所以水巷小桥多。船搭载交通，所以水巷小桥多。故宫闲地少，能看出当时人口众多，土地也紧张。夜市卖绫藕，体现了经济繁荣，出现了夜市。苏州蚕丝业发达，所以是春船载绮罗。水乡泽国的美女如云，绮罗既指丝绸之品，又指穿着丝绸衣衫的美女。这首诗抓住了几个具有地方特色的典型景观，描绘出江南名城的美景，语言通俗，诗情浓郁，好似一幅明丽清新的古城风俗图。在江南诗词中，有很多的诗句是诗人借描绘江南风光来抒发思乡之情。江南优美的风光和诗人的思乡之苦两相对比，往往具有更强的艺术感染力。唐末五代诗人韦庄的《菩萨蛮》就是其中的一首代表作。人人尽说江南好，游人只合江南老。春水碧雨天，画船听雨眠。炉边人似月，皓腕凝霜雪。未老莫还乡，还乡须断肠。人人尽说江南好，游人只合江南老。这两句的表达意思非常的这个坚决。游人只合江南老，这个合是入声字，它的意思是应该，入声字是比较压抑、比较坚决的一种声调，所以第二句如果真正的用古人的这个读音读出来的话，会很有力。那么再加上后面这个老，就是只能老死于江南，应该老死于江南，就是说江南好到可以把一生托付给他。那么事实上他自己就是江南人，但是当时他不在江南，他已经入蜀了，就到这个四川去了。接下来四句写
江南的景和人之美，然后最后又回到主题来。可是最后的主题表达，他的意思不再是那种直接的表达了，变成了未老莫还乡，还乡须断肠，说还没有老你不要回家，回了家以后也会痛苦的断肠。看起来前后是矛盾的，前面教人要老于江南，后面说未老莫还乡，还乡须断肠，这里面蕴含着的就是当时的离乱之苦，江南已经不再是能够让人老死于此的一个世外桃源了。所以事实上是蕴含着一种对时代的痛苦，对个人际遇的痛苦的一种深沉的感叹在里面的。与韦庄有着同样思乡之苦的还有苏轼。宋神宗熙宁七年秋，苏轼由杭州移守密州，次年八月，他命人修葺城北旧台，并让其弟苏辙题名曰超然台。熙宁九年暮春，苏轼登超然台，眺望春花盛开，满城烟雨，触动相思，写下了《望江南·超然台作》这首词。春未老，风细柳斜斜，世上超然台上滩，半壕春水一城花，烟雨暗千家，寒食后酒醒却咨嗟，休对故人思故国，且将新火试新茶，诗酒趁年华。东坡在我们的心目中是个豪放派词人，但实际上呢，他本身也非常擅长写那种本色词。所谓本色词，就是比较善于抒情，很幽微要妙的这样一种风格。这首《超然台作》应该是两个方面的特长它都融合了，所以写景写心绪它表达得非常细腻。我们看头一句叫春未老，用了一个老字，非常别致。接下来到这一片的最后一句，截片截句上，烟雨暗千家，他用了一个暗字，用了一个暗字，把烟雨蒙蒙给赋予了它一种色调。本来烟雨蒙蒙只是个朦胧，用了一个暗字，这个暗字既是烟雨蒙蒙的一个概括，同时事实上也把自己的心境概括出来了，所以跟前面那个老字有异曲同工之妙，既是在写风景，事实上顾宁说更是在写自己的心境。那么看起来头两整个上片在写景上总体色调是不那么明快的，是吧？所以接着的过片按照这样的一个情调往下写，叫酒醒却自嗟，酒醒了自己在那里感叹，感叹什么呢？休对故人思故国，不要对着故人说过去的事情，也就是不用想那些事情，想那些事情才导致心情暗淡。好，笔锋一转，且将新火试新茶，新火新茶，用最新的这些东西我们来泡一杯茶，大家喝一喝，放松一下心情。这时候把苏轼人生中他自己性格中特有的那种很超脱的一面笔锋一转转出来了，转出来最后总结一句非常有力，叫诗酒趁年华，趁着我们的这个年轻，趁着这个江南的春色那么迷人的这样一个事情，我们写写诗，我们喝喝酒，让我们超脱起来。
从古至今，歌咏江南的大量诗词作品，建构了印象江南的风尘美景。历尽千年而古风犹存的江南水乡，其古朴的风貌和数百年来演绎的人文故事令人神往。悠悠江南，梦里水乡，江南的风景舒缓悠闲，江南的人家细腻温婉，江南的沉稳与从容不迫的淡定，有千年的时光凝练在优美的诗句中，朗朗上口，传承不息。